大家好，我是超哥，收到粉丝祈求的一个美机的一个板子，他说是压缩机工作报 P 故障啊，咱们先上电。好，上电了啊。上电之后没有听到主继电器的吸合，但是指示灯是亮的啊，咱们看它能不能正常通讯，咱们看一下。好，我打开检测仪，选择美的，看能不能通讯啊。好，通讯是正常的，说明 CPU 已经工作了啊。这个主继电器不吸合，压缩机转报 P 故障是正常现象啊，因为 PEC 在这里啊，主继电器不吸合，那么压缩机工作，电流一增大 ，PEC 就会发热啊，母线电压会直线下降的，这个正常的啊。所以说这个板是主继电器不吸合，咱们检查一下。现在咱们先测一下主继电器啊，找到主继电器。测主继电器的线圈啊，线圈两端。好，13.4啊，测线圈另一端。好，10.4，说明这个没有工作啊。这个板子线路还比较好，容易去找。咱们看这个线是从这下来的啊，下来到了203这个角。咱们看一下203这个角，203这个角是没有电的，这应该也是10几伏啊。203是1对1的，咱们看一下它对面这个角上面有没有光电屏啊？有3.3伏的光电屏。那么这个点没有电啊，这里很明显的有腐蚀的作用，有点腐蚀。现在我拿个线把它给它连起来啊，因为这个肯定测电压是没有的，说明它这个线是不通的啊。这个通气已经是腐蚀断了，应该是。现在我们把这一边给它直接拿个短接线短接上，咱们再试一下。好，我们给它补了一根线啊，这个就不用去再测了啊。好，直接把压缩机给它连上，看能不能启动啊，会不会再报故障。好，再次开机。好，继电器吸合了啊，就是断线了啊。好，选择美的，咱们看压缩机能不能启动啊。好，开机。好，压缩机完美啊，完美启动啊。这个为啥声音大？因为压缩机反转的啊，这个线可能是反的啊，因为我加的夹子有可能加反了啊。这个主板咱们就完美修复了，等于捡了个漏啊，是腐蚀的啊。这个主板咱们给用户清理一下就发走了啊。所以说只要咱们思路清楚，咱们解决问题分分钟就可以搞定啊。好了，这个视频就拍到这儿啊，感谢观看，再见。